怎么着下炎魔啊？随便砍的啊、哦、啊，当自己家啊、哦，最好是这个啦。看你这烂货，妈个还是砍我一只手下。看我想一下这怎么解。没有，这手的问题是你要解还是不要解？因为场攻基本上你一定会死，这里已经打到天文数字了，你根本就死定了。我觉得应该是只能放烟火了。没事。不知道有没有事。这两个还绿的、欸，天哪，这居然可以打、欸！没事。哎、欸，有事。哎，大，选我，选小西瓜。马哥，你怎么喜欢人家的妹子？这选一个。哎，哇！虽然我可能还是要被打这个或这个都可以。啊，看你怎么选自己，这个或这个。哦，这样也可以。圣盾掉了，然后忏悔。好死了。哎呦，我没死哎、欸！哎呦，沈凯瑞耶、欸！对面想说 ，what？ 他还有一次进咒后奉献这种伤害啊，哎，血变一喽！是不是要赢了？要看这个给什么？哎天啊！哎，哇，我好像有点强啊！果然金色的还是比人家厉害啦，我跟你讲啦，没有金色的古神都不要出来炫啦、啊。